One 2.5高难度测试，来让他体验一下什么是极限挑战。之前我已经用过30个标准场景，验证过他在纹身视频和图生视频上的表现，整体效果还可以。但对话来说还是有些不是很贴合。但我心里一直有个疑问，如果把它放在更加复杂、更加极限的测试环境下，它还能不能保持稳定？于是我让 GPT-5 想了20个高难度案例，专门用来考验 One 2.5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它的表现如何。1. 测试介绍。这20个案例不再是简单的一个人说句话，而是加入了更复杂的元素，多人对话和打断，比如会议场景里，一个人正在说话，另一个人突然插话，看模型能不能把口型和声音衔接自然。环境干扰，比如火车站、雨夜街头、大战场，背景噪音很大，主角的低语或喊声能不能清晰分辨。情绪表现，哭腔、笑声、突然的愤怒，测试它是否能准确模拟人类的情感。非人角色，像会说话的树、低声念咒的神秘角色，挑战它在拟真与创意之间的平衡。多语言，普通话和方言切换，看它能不能正确处理口型和音色。叙事特殊形式，比如内心独白，人物嘴巴不动，但有话外音。这20个测试几乎覆盖了声音加画面的所有难点。OK，let's go。今天会有结果吗？啊，你怎么看待这件事儿？今晚会有结果。会。今天会有结果吗？啊，你怎么看待这件事儿？今晚会有结果。会。这真的是我吗？这真是啊！这真的是我吗？这真是啊！ C03 镜子反射，这是个很容易翻车的场景。人物对着镜子说话，倒影和本人必须同步开口。One 2.5的表现让我意外，两边嘴型基本一致，没有明显延迟，整体画面贴合度很高。我理解你，但你不能骗我。我理解你，但你不能骗我。C05情绪突变，一个人在办公室里，先平静说我理解你，随后突然愤怒地喊但你不能骗我。声音里的爆发力和情绪转折做得很棒，面部表情也能跟上，这种戏剧性的表演 One 2.5驾驭得不错。我守护这里1000年，我守护这里1000年。会说话的树，非人类角色通常是难点，因为树没有嘴。One 2.5给出的处理方式是树干微微裂开，形成一个嘴型，配合低沉的声音，虽然细节上还显得有点粗糙，但效果还算自然。点菜吧。哼，我饿坏了，要不要来瓶红酒？点菜吧。哼，我饿坏了，要不要来瓶红酒？这个3人对话的效果还是不错的，顺序是对的，口型也能对上，也没有出现诡异的现象。我马上出发。等我10分钟。等我10分钟，我这是。我马上出发。等我10分钟。等我10分钟，我这是。千万不要被他们发现。千万不要被他们发现。太好玩了，太好玩了！爸，我们什么时候回家？等太阳下山。爸，我们什么时候回家？等太阳下山。啊！找到宝藏了！啊！找到宝藏了！ Agni solvita, Agni solvita. 东方！我们撑不住了。
东方，我们撑不住了。靚女，要唔要加料？好的，谢谢。靚女，要唔要加料？好的，谢谢。夜市摊主用粤语说话，顾客用普通话回应，声音区分开了，粤语也很标准。生多美好，能让我们此水可遇。谢谢大家。生多美好，能让我们此水可遇。谢谢大家。其实我早就知道结果了。其实我早就知道结果了。为什么是我？我不要这样，不要！为什么是我？我不要这样，不要！我们下周的计划是……等等，我有不同意见。冷静一点。我们下周的计划是……等等，我有不同意见。冷静一点。音乐让我自由，让我压力得到释放，手里的面有。音乐让我自由，让我压力得到释放，手里的面有。传马，传球，接住！传马，传球，接住！你终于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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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， 这次测试让我对 One 2.5 的潜力有了新的认识。它不只是一个能把图像变成视频的工具，还是一个能理解语言、情绪、环境音效，但它在声音和画面的结合度上仍有待改进。场景音效和人物不够贴合，比如唱歌没有乐器的声音，有时有了人物对话声音，环境声音就缺少了。还有人物有时会出现结巴，在语无伦次的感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复杂情绪还有一些对人物提示词的理解挺不错的，比如小男孩喘气之后再说话，还有女人的哭声，男人平静的说话，然后再愤怒的说话，这些都是提示词中有提及的，说明通过提示词是能控制人物情绪和声音表现的，这是口型同步这块不容易做到的。感觉 One 2.5 还有很多提升的空间，未来如果它真的能开源，那将会给该领域带来巨大冲击。大家觉得 One 2.5 在声音表现这块能不能超越市面上的其他模型呢？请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看法，别忘了点赞和关注。下期我还会继续带来更多 AI 視頻模型的極限挑戰。靚仔，要唔要加料啊？好多，好定好食，好嘅啫我。靚女，要唔要加料？好的，細嘅。撒撒带下雨招。今天会有结果，不行啊！你怎么看对不对？今晚有结果。传球，传住，传球，接住。生活多美好，让我们此刻相遇。谢谢大家。